嘿，Peter，最近我的菜园里害虫越来越多了，你有什么办法来对付它们吗？我有一个简单的方法，你听说过辣椒水吗？辣椒水？听起来很有趣儿，但是它真的有效吗？是的，有效。辣椒水杀虫的原理是利用辣椒中含有的辣椒素 capsaicin 对害虫产生刺激和威慑作用，让害虫远离植物。哇，那听起来很有希望哦。那辣椒水怎么做呢？首先，你可以在菜园里采一些辣椒，最好是口感非常辣的尖头辣椒。如果没有种植尖头辣椒的话，可以去亚洲杂货店买袋装的干辣椒来制作。然后准备一个塑料杯，一个过滤网，一个热水瓶和一个喷雾瓶。将这些辣椒剪成碎末，放入杯中。这些辣椒大约能兑500毫升的温水。搅拌混合均匀后，让其浸泡过夜。第二天，将辣椒水倒入另外一个有过滤网的容器中，过滤掉辣椒渣。然后将辣椒水倒入喷雾瓶中。好了，辣椒水就这么简单的做好了。找到一些害虫经常出没的地方，有些害虫能够直接被看到，或者找到有被害虫咬出洞的蔬菜叶子，然后喷洒辣椒水。记得戴上眼镜儿保护好。避免伤害到自己的眼睛。辣椒素是辣椒中的一种化学物质，具有强烈的辣味儿和刺激性。当辣椒水喷洒在害虫身上，或者它们的活动区域时，辣椒素会使害虫的感官器官引起炙热、刺激和不适的感觉。这种刺激作用会使害虫远离被喷洒的区域，减少它们对作物的破坏。非常感谢你的建议和分享。现在学到了辣椒水的制作方法。但是我还有一些问题想要问你，辣椒水对所有类型的害虫都有效吗？辣椒水对大多数害虫都是有效的，比如毛毛虫和蚜虫，它们都对会辣椒素产生的刺激和威慑作用感到害怕。但是有一些害虫可能对辣椒水的效果不敏感，所以达不到驱虫效果。还有一件事儿，我想知道辣椒水对植物会有什么影响吗？辣椒水对大多数的蔬菜不会造成负面影响，尤其是在适当稀释和正确使用的情况下。然而，一些植物可能对辣椒素比较敏感，喷洒辣椒水可能导致叶子或者是花朵的致伤。建议在使用辣椒水之前，
先在植物的一小部分进行测试，观察植物的反应。谢谢你，彼得，我今天学到了很多，让我赶紧来试一下吧。谢谢观看，让我们下期再见。Thank you for watching.